了一个全方位的好天气，大家好，我是维静。这几天的天气状况呢，会跟之前有一点不一样。主要的原因呢，就是因为太平洋高压开始减弱了，少了高压笼罩在台湾上空，午后雷阵雨的情况就会趋于明显了。所以特别提醒您，从现在呢到礼拜四、礼拜五之前，各地都是相当高温又炎热的天气，而午后雷阵雨的情况会变得比较明显一些。提醒您出门要记得携带雨具，特别是中午过后要小心午后大雷雨了。而另外呢，目前在菲律宾的东西方各有几个热带低压正在发展当中，未来呢其实都不排除有机会增强成为台风的，而且呢有机会在周末假期有其中一个热带扰动呢就会接近台湾来，所以周末的天气变化是比较大的。不过不用过于担心哦，因为现在看起来预报又持续的在改变了，所以大家先不用过于担心，不用恐慌，只要持续的更新最新的低压动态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目前呢，其实在菲律宾的东西方各有2个热带低压正在发展当中。南海上面的这个热带低压呢，接下来会持续的朝西往海南岛跟中南半岛的方向前进，所以对台湾来说呢，影响是不大的。而主要呢，要注意的是在菲律宾东方的这个热带低压接下来呢会持续的发展，不排除有机会增强成为台风，并且呢持续的朝北往台湾东方的海面前进。其实呢，在过去这段时间的预报都持续的在改变了。上个星期呢，相信大家很多人都有看到，有些人呢是预报会持续的朝台湾的方向前进的。不过在最近这几次新的预报呢，预报的路径已经有一些改变了，是有机会呢朝台湾东方的海面前进，不会直接的朝台湾的方向前进的。如此一来呢，对台湾来说影响就会比较小一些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目前呢，刚刚提过了，南海上面的这个热带扰动呢，热带低压会持续的朝海南岛、中南半岛的方向前进，对台湾来说影响是不大的。而目前呢，需要注意的是，在菲律宾东方海面上面的这个热带低压，接下来是持续的朝北有机会是往台湾东方的海面前进。如此一来呢，它距离台湾就会比较远一点点了，影响台湾的程度也会比较小一些，这个是蛮理想的状态哦。而不过呢，要注意的是呢，接下来其实西南季风呢，其实已经开始在影响我们东亚地区了。所以目前来说，可以看到，虽然说台风没有直接的影响台湾，但是呢，西南风还蛮强的所以南部地区要多加的注意了。有机会呢，这个西南风会带来一些水汽，所以迎风面的南部跟东南部地区，在未来这段时间呢，就比较容易有比较强的，不管是午后雷阵雨或者是迎风面的降雨了。所以特别提醒中南部地区的民众要多加的注意。6月份呢，开始会是一个比较多雨的时期大家要多加的注意了。再来看一下未来这几天的降雨，刚刚提过了，其实礼拜4到礼拜5之前，各地的天气状况呢都算是稳定的。比较要注意的就是有机会呢出现比较大规模大范围的午后雷阵雨，所以大家中午之后外出呢，千万要记得携带雨具。那么整体来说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呢，要注意的是，也是开始了。今天晚上其实有一些午后降雨呢，都还没有结束，所以南部跟东部地区要注意的是，还是会有下起一些阵雨的机会，出门依旧是要记得携带雨具。那么到了明天白天呢，则是全台各地都有机会下起一些午后阵雨，东部地区呢也有机会有一些迎风面的地形性降雨，所以特别提醒您，未来这几天真的是降雨的机会比较高大家出门真的要记得携带雨具，特别是中午过后要慎防午后雷雨了。那么至于呢热带低压的动态，接下来也不要太恐慌，不要太担心，持续的关注。预计呢它最接近台湾的时间点会是落在这个周休假期，大家只要持续的更新最新的动态就可以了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，我们下次见。